东京大饭店。3年前，向佐研发的茄子料理被尾花骂得一文不值。祥平安慰他，尾花是因为一直徘徊的二星太过焦虑，朝别人撒气。向佐却说是自己的料理不行，他永远也成不了尾花那样的天才。如今，向佐终凭借自身努力成了一名网红厨师，却似乎仍然无法走出尾花给他带来的心理阴影。江老板很快知道了伦姐要开店的地址，单后主厨感觉压力山大，因为他知道尾花的目标一定是米其林3星。此时小田已来上工，品尝着尾花带来的美味珍馐，甚是满足。老姜却为融资之事愁眉不展，因为要开高级法式餐厅需要有名厨加盟，但伦姐算不上名厨，而尾花的名字更是根本不能提，必须要拉有名厨入伙才行。尾花第一个想到了向佐，此时向佐正在签名售书，这已是他出版的第3本书了，火得比猴屁股还红。看到老姜与尾花在一起，向佐有些意外，直截了当表明自己不会加入他们。尾花小声威胁向佐一起吃饭，若不答应，他就把向佐3年前在 ES 工作的事儿抖了出来。售书结束后，向佐到幼儿园接女儿小爱，再次明确表明自己每晚要准时接女儿放学，无法入伙。尾花不甘心，冲着向佐父女俩的背影叫道：“想吃覆盆子果冻的小朋友请举手，你带我去你家，我就给你做。”哎，宇哥，我真是服了他的厚脸皮了。于是他们一起跟向佐回了家。向佐有个非常漂亮的大厨房，向佐母亲热情地邀请他们留下吃晚饭，并说向佐每晚都在厨房忙到很晚。小爱吃得很开心。老姜提起了向佐的妻子爱丽丝，向佐说自打 ES 解散后，爱丽丝就离开了家，但他并不怪妻子，因为当初自己一直将孩子扔给妻子，妻子心中也有很多不满。老姜与伦杰恳求向佐在 GM 东京挂个顾问，帮他们融资。尾花却找茬道，这家伙一旦挂名，一定会自己整熟，绝不可能把名字借给别人，所以邀请这种志不在此的人也没意义。向佐气得一下站了起来，谁知尾花却厚脸皮，让向佐雇佣自己做向佐的助手。转天，尾花跟着向佐来到烹饪学校，有位学员送给向佐一瓶葡萄酒，尾花擅自做主，提议自己与向佐各做一道适合这瓶葡萄酒的配菜，邀大家品尝比较。他用土豆为主要食材做了一道松露鳕鱼子风味焗土豆，向佐做了一道抹茶奶油芝士意面。品尝后，学员们却纷纷称赞向佐做的菜更适合配葡萄酒享用。尾花不服，询问学员原因，就算用松露也感觉没新意，反倒是向佐老师别出心裁，日本人吃得惯。向佐有些得意，尾花却觉出了符合日本人口味这句话的深意。老姜说自己认识一个在信用金库工作的职员老赖，此人曾数次为开业餐厅融资，精通餐厅的经营之道，若能拿出靠谱的创业计划，说不定会借钱给他们。由于老赖是他的嘎库任职时认识的，拜访老赖之前，他先找到了姜老板和丹后，请求他们允许自己动用这条人脉。两人虽不高兴，却也没说什么。宇哥，我真心佩服老姜的坦诚与厚道。老姜向老赖提交了详细计划书，老赖前往店址考察，见过主厨伦姐后，答应回去和上司商量一下，而后还中肯地提出了一个建议：现在这个创业计划存在问题，你们务必将成本率控制在10%左右，因为若上座率达不到80%，餐厅就无法盈利。向佐明白了，尾花跟着自己分明是看上自己的大厨房了。伦姐和老姜认为，只要尾花不再使用法国进口食材，国内食材成本就会减少。不值几斤的尾花不同意，姐现在要搬去向佐家暂住，考虑菜单，因为巴黎的法式料理不适合现在的东京，他必须要考虑日本独有的味道。这天，祥平无意中在向泽盛传的视频中看到了尾花，向泽告诉尾花，巴黎的法式料理确实不太适合日本，充分发挥日本食材自身美味的简单菜肴会更受欢迎。尾花也与他摆前辈的臭架子。向泽反驳道，虽然我每天上传做菜视频很辛苦，但比在 ES 舒服多了。说完气呼呼上了楼。不知怎的，尾花进到酒店找到了祥平，还建议他改良肉酱。老姜收到祥平短信，立即与伦姐赶到酒店。祥平不满地说，您这是几个意思？一边让我拒绝他，一边要准备和他一起开店。老姜不好意思地说，伦子对我有恩，他与尾花想在东京拿到米其林3星，这家店一定会改变东京，甚至改变世界的法式料理。这时伦姐也向祥平抛来了橄榄枝，希望他加入 GM 东京，却被祥平拒绝了。尾花尝过甜点后，询问甜点师小萌
哪位负责甜点？小萌吓了一跳。祥平见状立即走过来，赶走了尾花。回到向佐家，尾花连夜尝试用西洋醋、黑胡椒鲜奶油、酱油等不同的搭配方式对肉酱进行改良，并拜托向佐将改良后的肉酱交给祥平。祥平问向佐是否也和尾花一起开店，向佐解释道：不会，他威胁让我把这个交给你，不然就告诉我的学生，我曾在被称作日本之耻的店工作。他说让你帮忙确认一下他做出的味道是否符合当下日本人的口味。祥平觉得不可思议，因为尾花向来不听取别人的意见，一定是走投无路，想骗他们上船才这么说，赌气将肉酱扔进了垃圾桶。江老板把老赖请到嘎库吃饭，借机告诉了他关于尾花的事儿。次日，老赖明确告诉老金和伦姐，无法融资给他们，因为有消息称日本支持尾花也加入这家店。尾花恰巧听到了他们谈话，之后他跟踪老赖来到拉面馆，递上了一款调味品。老赖倒拉面，果然比之前美味很多。尾花趁机伸出手介绍了自己的身份，我们店要推出新菜，能邀请您来尝尝吗？见老赖拒绝，尾花继续道：客人来吃的不是主厨的名字，而是料理。老赖反驳道：我多次给餐饮店融资，我不懂料理，只相信数字。很遗憾，无论你的料理有多美味，我也没法给味道融资。尾花找到祥平，问他那瓶肉酱的味道如何，被我扔掉了。尾花不信，因为他深知祥平比任何人都要珍惜食材。祥平不愿多谈，快步离开了。傍晚，祥平女友美优的爸爸请祥平吃饭。美优的爸爸是位官员，他授权秘书私自调查过祥平，得知他曾在 ES 工作过，要求祥平必须与 ES 店彻底断绝关系。伦姐等人为融资之事绞尽脑汁，尾花甚至打起了伦姐去世母亲保险金的主意。然而伦姐之前为老金还欠债，早就用掉了保险金。尾花又想到用伦姐家的房子做抵押，却被伦姐果断拒绝。这时老赖突然打来电话，称愿意1周后来品尝新菜。伦姐兴奋不已，觉得这也许是他们最后的机会。但伦姐的厨房实在太过寒酸，没办法，只得再到向德家借用厨房。伦姐要求降低食材成本，尾花回应道：我已经想好了，就用茄子。之后尾花、伦姐和老金一起比较品尝了很多口味的茄子，最终选定一款，顺便还向菜农要了一些在同一片土地上培育的醋浆草。三人回去便在向德的厨房忙活起来。一连几天，他们用茄子做了很多不同的料理，却始终不满意。尾花终于放下架子，让向德给出主意。向德说道：用巧克力怎么样？尾花顿时茅塞顿开，原来如此，莫来酱啊！之后尾花买来鸡肝在家进行实验，经过不懈努力，终于与伦姐在天亮前调配出了满意的作品。试采当天，老金突然打电话给向德，为之前向向德见名后之事道歉，并诚邀他过来看看那道茄子料理的评价。老赖如约而至，看到空空的毛坯房中摆放着铺着整洁白桌布的餐桌，老金穿着笔挺的西装，有些不解。老金解释道：我希望您能稍稍体验到餐厅的氛围，说服房东同意暂借房子给我们。说完，伦姐端上了茄子白鸡肝精粹。老赖看了看，用刀叉切下一块放入口中，然后欣喜的又吃了一块，问道：这又薄又脆的是什么？烤过的巧克力片，里面加入了 COCO 粉。在南美有一种叫莫来酱的酱汁，混合了巧克力和香料，经常用来做茄子，非常美味。我从未品尝过这样的美食。不过我不可能因此就批准5000万日元的融资，我相信的只有数字。伦姐说道：我们原本计划使用进口食材，最后放弃了。当得知这道菜的食材成本仅500日元时，老赖惊异地睁大了双眼。尾花补充道：我们餐厅靠的是素材的搭配组合和看不见的功夫，厨师的创意和厨师的实力。老金顺势递上了新的创业计划书，老赖却仍觉得风险过大，不肯借钱。伦姐一咬牙递上了产权证明：我拿房子和地做抵押，请您借钱给我们。尾花和老金惊得目瞪口呆，老赖也劝他三思。伦姐坚定地说：这道前菜是对他人意见充耳不闻的固执厨师妥协了自己的价值观，接受昔日伙伴的建议做成的。就凭这道菜就值我冒这个险，我相信这道菜和餐厅的员工。谁知老赖事先也做过功课，称乐观估计伦姐姐的房子和地只值4500万，还差500万。尾花刚要发火，老赖继续说道：不过这500万我会努力说服我上级让他通过审议，我也是人，品尝到美味佳肴不会无动于衷。
说完，老赖开心的将剩下的料理吃光了，还不停赞叹好吃。老姜由衷称赞伦姐是一位让人愿意追随一生的主厨，说伟华可能根本不在乎融资的事儿，他做的那道菜其实是出于别的目的。别说，还是老姜了解伟华，伟华正在等向佐，询问向佐想不想尝尝茄子白鸡肝精粹的味道。3年前我试过莫来酱，不过做成酥脆的薄片搭配茄子多汁口感的点子，我可想不到。一向孤傲的伟华终于向向佐伸出了手，谢谢你，没有你我是想不到巧克力的点子的。向佐十分意外，犹豫着，最终还是没有与伟华握手。GM 东京终于拿到了贷款，大家开心不已。伟华递给小条一把菜刀，让他练习切蔬菜。没想到的是，老赖来品尝菜品，其实是祥平拜托未来岳父找金库总部人帮的忙。祥平也